蛇喜欢进屋子钻草丛，其实呢，就是因为它们怕热。而高温对于像大熊猫这样皮毛比较厚的动物来说，就更加难熬了。最近呢，广东广州的动物园也想出了很多的办法来帮动物们防暑降温。大熊猫喜寒怕热，酷暑难耐的时候，它们最爱躺在动物园准备的冰块上，一躺就是1-2个小时，还时不时地舔上2口冰块，既解渴又消暑，好不惬意。冰块同样是大象们喜爱的玩具，长长的鼻子勾着，你争我抢，用大脚踢，玩得不亦乐乎。而考拉们热得无法入睡时，也会靠着树上的冰块来解暑。熊猫、考拉这种比较怕热的，那我们可以采用早晨的5点多把它们外放8、9点钟的时候，天气热了就可以收回到内展厅，有那个风扇有那个空调，有那个制冰机，这些呢可以降温。同时，动物们还有自己专属的避暑食谱。食草动物和杂食动物一般会提供鲜嫩多汁的菜叶以及新鲜瓜果，保障足够的水分。皮毛厚重的动物，园区会根据气温来随时调节动物的外放时间，同时还会提供冰块、瓜果等夏季必备的消暑好物。